走开哇！站那里干嘛哇？走远点，走远一点。到半旁的分家，站那摆盘干嘛？你用的是狗狗的帐篷吧？是我们自己的帐篷吗？数字。
对，再过去。那你还说这里没有牛屎？这里是没有，这里是没有牛屎啊。可是这里有牛屎啊，我看着就恶心。那是真的。那是肯定是真。看着不看？看着黑黑的。过去，那是牛屎。它不是牛屎啊。是。不是。我不想看到那个牛屎，我要到这边。你坐在那里吧，在这里看我吧。那我怎么吃啊？没事，看这边，看我先远一点，不然那个也会溅到你的。香啊！香不香？香。然后饭里面。香的味道。这是那个番薯放进去一下。香呀，爸爸！好香！香香的。太香了是吧？对，有碗吗？有碗，我哪个鸟还没好？哦，别掉的，掉的。怎么还没开始吃啊？熟一点呢。这个给我，这个给我。很烫。你浇一点给我。不要那么多，很咸的，先吃了先。先蛋炒一下。蛋炒。放水之前看热。是吗？脸擦一下呢，脸上都是那个花的。
清楚啊。点上啊。水喝吗？知道了给你啊。来煮面条好吃，好吧？好了好了好了。喂。小心点啊！后面可以继续换烤吗？等一下，我再刚开起来。我把你坐这边了吧，这个油会溅了。给你换个凳子。水是吧？水啊！
写在这里。你那酱少吃点，很咸的。发现了我。给我。好热。我这个好痛。啊？你酱少吃点吧，前面吃这些东西乱七八糟的东西吃进去。给它擦一下，休息一下吧，要不去上房里休息一下。我等下再煮方便面吃，我去车上拿那个锅。在这里面吃，吃好了再进去。我在你在夹着我。可以。我在这，在这，我在这。快乐漫不经心，荷叶花叶波比波。所以你来了往今天的没走走走走，你树上面好了雨中的味道，梅花红了，不要问啊！哇！
会过来的了。不会，它朝我们这边来了，它朝我们这边来了。它去那边吃草啊。你看那牛都在上面。怎么还没煮好？我看。爸爸了能量。胡萝卜，我要汤。我要汤，我要汤。等一下。爸爸了能量。星源召唤黑魔仙。我。爸爸了能量，爸爸了能量。辣不辣？一点点，红烧的不辣的。红烧的不辣。吃方便面啊。你要吗？我肯定要。这个是什么？哪个？黄色的这个。黄是那个东西。那个。不是豆腐。你拿。好烫。呀，是吧？你们都帮我倒碗。郭大姐。哦。过来。哦。过来，我们在前面吃，我们。干嘛？那么烫。凉是吧？水给你盛点进去吧。不要！你盛吗？这虾。啊？虾。不是虾，鸡蛋。这个我看到像虾呀。哪里有虾给你吃啊？没有虾的。